嗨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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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嗨，还有嗨嗨大家，嗨嗨，嗨哟嗨哟。打不开，只好暴力拆解吧。还有，谢谢阿冰冰的粉玫瑰。嗨嗨，嗨九蛋，嗨光太，嗨嗨 QQ， 我今天除了吃了那个叫什么外汇的一点点高丽菜，大家一口之后，这是我今天的第一个食物。那就回家煎辛苦。好的，然后就小心啊。对。下班的时候，他们就推了一个餐车问我们要不要，然后我就说好，我就拿了一个。嗨嗨文具，嗨嗨看你，嗨嗨汉口，谢谢潘妮妮的啾啾你哦，谢谢潘妮妮，看广告都想吃了，太饿了。嗨嗨小文，嗨嗨勇，我还要拿一个草莓的，谢谢最深的拉霸会员票。好吃，对啊，希望我明天不要再做手了。为什么？谢谢光太的会员票，嗨嗨坤生，正在忙这件事哦。谢谢光太的会员票，对啊，吃三明治。嗨，好可爱！今天认识了几个人，不知道怎么算，还会讲到很多话。谢谢智深的会员票，谢谢冰车神的晶晶玫瑰。嗨天宁，还是蛮好吃啊。抱我自己，谢谢奇的红玫瑰，谢谢。对啊，今天看到好多大场面，早知明星赛感想怎样？好累哦，好累哦，但好好玩哦，好累但是好好玩。好玩但好累。
谢谢绿桃修改的向日葵花海，谢谢小糖糖。就太偏啊！真的，我没有很难到最边边去哎、欸，就是大家不是会轮吗？然后我每次都走不到最边边。跪着看地球剧，我是跪着看。嗨嗨，小杰。因为我本来有要去最边边，最两侧，但是因为我后面有走到我的左边的最边边，但我原本要走去右边的时候，然后结果我在走到一半的时候，刚好娟州开始他的那个 solo part， 然后我就当经过他说哦完了，就是我怎么被卡在这边，然后我就耶。然后后面就错过可以再去另外一边的最边边的时机。我想说每一次我都要那个稍微走过一次这样，然后结果殊不知我都卡在一半，然后就过不去了。若边缘你失败，对不起，我下次会再更努力当个边缘人。我每次要过去的时候那边都站人的，然后我想说哦这样是不是就是有点不太适合再挤过去。我有走到我的最左啊，我没有走到我的最右哎、欸，我没有走到最右，我大概走到四分之一而已。对，我卡住走不到。谢谢健身的会员票，谢谢。对，我卡住了，过不去。啦啦啦啦，最左没有啊，是我的左边呢、欸。我的左边不是你们的左边呢、欸。谢谢庄的月赛会员票，谢谢。嗨嗨玉嗨银头喵，欢迎大家辛苦了，耶耶耶耶耶。最对啊，我的最左啊，我有走到最左，没有走到最右。谢谢庄的带你去流浪，谢谢庄的带你去流浪，谢谢海呀胡子，我有到，而且我旁边是莱恩呢、欸，今天拍好拍满，辛苦啦，嗨嗨 Kimi。我已经很尽力的往两边去走了，我也尽力每一个都要站到，但是真的是有的时候走不过去。放个音乐。放啥好呢？而且我为了明星赛的那个明星赛就是练舞，然后我还特别就是YT 开的两个就是那叫什么，就是练舞的那个列表，就是把它全部加到最爱，然后去学。谢谢胡子的秀蹦秀蹦蹦，谢谢胡子的梦幻烟火，谢谢谢谢胡子的秀蹦，我很努力的要就是寻找大家跟就是。看，但是我真的是好远好远，真的好多人。平常两倍量。不要你このまま続くと思っていた。谢谢万卷缘分相遇。对呀、啊、想说跟大家聊聊天。我在第一排等你，耶！下礼拜还有大巨蛋，大家可以来找我们。拍这里一片辛苦了，太多人，我只看你很努力的跑接力，我超努力的、啊，拼死命的跑。
Can I would have been谢谢陈旭的掌声鼓励。对啊，还好没有摔倒，我很害怕，我很害怕，我是那个拖后腿的那个。跑很快有吗？不知道哎、欸。这两天的明星赛，各种满满的经典，就是名场面。很会跑，很会翻呢、欸。哦，没有拉筋。脚好痛。有啊，有认识别的女孩。嗨，林国，嗨嗨。谢谢鲁师的水晶丝草，谢谢。超精彩，真的。你努满无期待是买吧。真的玩太嗨了。玩太嗨了。君と願い。谢谢嘉宏的香槟香槟，谢谢嘉宏的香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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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嘉宏的香槟香槟，耶耶！而且这几天真的是都是抱着那个应援影片，但是应援音乐一放下去，但你还是会想说，就是脑袋还是要就是输入一下这首是什么。谢谢俊生的吻手礼，谢谢卢爽的一颗心，谢谢俊生的吻手礼，谢谢庄的红玫瑰。讯号可以当心过来，不会不会。谢谢俊生的薰衣草，谢谢光彩的鼠你好运。谢谢圣博的红玫瑰，今天就要短短播一啦。陪大家聊聊天。ダメだいのために。他有蛮熟的，他后面那个统一熊用超熟，就有些舞步是就是左右知道动作，但是会忘记左右，比如说左手先生还是右手先生，还是比如说这个。同一首歌好记啊！我之前一直想说，就是 Go Stronger 应该是前几名累的，但是我今天跳完同一首歌，发现同一首歌也好累哦，而且就是会一起这样子，然后一直上上一下下，其实跳久也是蛮累的。气概三合。我觉得气概三合是有点转不过来，就是音乐下来之后，哦，我知道这首，但是哪一只脚先出？听朋友有吧？登峰造极，我也蛮想跳登峰造极的。气概三合这一类，那我觉得，但我唱，不知道哎，都会有比较累的地方吧。登峰造极个累。突破 breaker， 突破 breaker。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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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哒哒哒哒哒噔。突破也蛮有气势的，就是有的时候还是会忘一点点。谢谢嘉宏的小飞碟，这几天我真的是 YT 只要打开，然后就是都是应援，然后就听到觉得好害怕，就是好害怕记不起来，但是我的脑子快要那个烧坏了。合体，我们没有全部人拍到照，但是我有分别跟大家拍到照。谢谢偶尔的吻手礼，谢谢。痛失三折中，真的。看你拍蛮多，拍什么？你要跟大家拍照吗？哎呀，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年然生日快乐！耶耶耶！
一直翻跟斗。有啊，我有翻。我想说，哇，好大的好大的草皮，好想翻。开场，自己想的吗？对啊。嗨嗨红，谢谢追踪哟，谢谢鲁蛇的带你去流浪，谢谢鲁蛇，谢谢鲁蛇的带你去流浪，谢谢。不会哦，不会哦。那很好玩的接力赛。然后说跑快点嘛，快点，我很怕我自己拖累大家。谢谢君山的波板糖，谢谢。哦，原来这个东西叫波板糖哦，我要叫它蹦蹦糖。哦，谢谢胡子的秀蹦秀蹦蹦，谢谢胡子哥的秀蹦，谢谢胡子的秀蹦秀蹦蹦，谢谢胡子，谢谢耶、yeah ，谢谢胡子的秀蹦，谢谢耶耶耶耶 ，Hi Justin。很努力控制表情不要崩，欸，其实我还好，我只有在控制说我要跑快一点而已。谢谢鲁蛇的带你去流浪，谢谢鲁蛇的带你去流浪，谢谢鲁蛇的香槟香槟，谢谢谢谢君山的八大财，八开个灯怎么这么好，不愧是胡子哥，大家对啊。然后跳到那个跳到富邦的时候就觉得哈，好开心，好开心，好开心，好熟，好熟。好嘞，好的，有卡达的小王妹，谢谢君山的掌声鼓励，谢谢。你有想说要跟大家聊聊天呢？谢谢云南的淑女好运。他已经快断线了，好累哦，一整天太累了，不知道膝盖伤痕。谢谢刚刚的钟情玫瑰，有啊有啊有跟大家讲话，结果发现那个场合下就是大家都会变得比较会讲话，就是原本的 I 人都会讲话了，因为我遇到好多就是也在我的串下面留言说他也是 I 人的人，就是大家都会就是啊开口认识认识一下。对，不知道这个场合可能就是特别特别就是亲近的感觉嘛，所以大家都有那种就是哦好像没有隔阂一样，可以聊得很开心。对， I 人都变 E 人一起嗨。对， I 人太多了，我遇到太多 I 人了。谢谢星辰，谢谢星辰的应援棒，谢谢哈哈哟噜噜。私の光。谢谢优柔柔的会员票，谢谢。谢谢优柔柔。谢谢佩蓉的红玫瑰。对，就是可能一群爱人中我已经很依了。谢谢小彩的会员票，谢谢小彩，谢谢。小彩的会员票，谢谢光太的淑女好运，谢谢光太。啊、哦，刚才要断线呢。谢谢爷爷的冰晶玫瑰，谢谢。晚安哦。柠檬一直唱歌还是跳夜跑？这是什么选择？肩装好看，对啊，今天很好玩耶，跟你们分享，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这个，就是小小的小巧思，就是如果有拍照，大家有发现上面是库里吗？没有发现上面是库里吗？是不是没有人发现？
谢谢星辰的粉玫瑰。上面是苦力，我还特别那个，就是用我的，就我买标签机，其实是想印这种苦力缎带，超可爱的。要把它弄成夹子的样子。谢谢阿卓卓的秀蹦秀蹦蹦，谢谢阿卓卓的秀蹦，谢谢。对，有两个蝴蝶结。当然啦。谢谢文中的粉玫瑰，谢谢君神的你最闪亮，谢谢君神的巨蟹宝宝。对，为了这个特别弄库里的缎带。愛してたあなたと共に，超可爱，超喜欢，而且看起来很精致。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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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谢谢尤鲁鲁的我的观众，谢谢尤鲁鲁，谢谢阿若若的水晶四叶草。好哦好哦，天灵晚安，奶奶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今天醒着太久了，谢谢 Ra 的一颗星，晚安天灵，嗨嗨明明，我快断线了，太累了，真的是，真的有累到哎、欸，但很好玩，谢谢 Ra 的一颗星，谢谢小妹头的幸运谢草，谢谢军人缘分相遇，谢谢长姐追踪，耶耶耶耶，够遗憾的哟。谢谢用的我的观众，谢谢水红玫瑰，睡波，睡波，一直替我直播，谢谢同美的一封信，どうもお疲れ様でした。ハセさん，お久しぶり。真的好漂亮，是不是？我看是人坐在这，但魂音不在。睡翻。嗯。あきれるな、振り向いて欲しくて、意識して欲しくてね。谢谢阿抓抓的会员票，谢谢阿抓抓。对啊，爆成的，超怕在火车上睡过头，快没电了，嘿，怎么办？谢谢丹尼哥的追踪，谢谢阿抓抓的会员票。また明日，耶，また明日。第一次参加明星赛，真的觉得很好玩哎、欸！好希望未来都有机会可以，就是一起参与，真的很好玩哎、欸，疯掉！谢谢双麒麟的粉爱会员票，谢谢。谢谢君神的红玫瑰，玫瑰玫瑰。我看就是人还坐着，魂已经不见了。大家有觉得很累吗？谢谢星辰的你最闪亮，谢谢星辰。有今天的那个今天的今日电量已耗尽，啾啾啾啾啾。还好，要跑赢才有啊，跑赢才有奖金，跑输就没有了。然后结果那个元气就一下来，然后就被我们念。你看，就你还在玩，你还在宅里面等来了。没有安慰奖，没有。没有，没有安慰奖。好听。
对啊，真的是，真的不行哎、欸。比较和平，为什么？怎么说？对啊，星辰的分享，怎么可能还会有安慰奖？那有参加有奖是不是？接到那个好笑，还有吊棒啊，还有吊棒。嗨，小猫。ずっと笑ってよ。我快断线了。我原本以为我可以就是结束还很有精神，但我发现我现在在就是昏昏欲睡。哒啦啦啦啦啦啦，大家有没有见到现场的？谢谢就穿的浪筹码，谢谢老人家的。哎，睡觉睡不？谢谢君山的发财，谢谢君山的 Go Stronger。对啊，是平常的两倍，太可怕了。但可是很好玩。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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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对，我眼睛快闭上了。现在立刻就可以睡，玩太嗨，我觉得很像那种那叫什么，比如说那种小孩子去公园玩玩，就要睡，就是那个爸妈带小孩去那个公园放电，放完电之后回家就可以睡个好觉。啊。那我觉得就是明星赛是一个很棒的体验，因为可以认识到很多人，然后再跟大家都聊聊天这样子，觉得很棒。电力耗尽，啾啾啾啾啾！谢谢透露奖的分享，谢谢林阿国的秀蹦秀蹦蹦，谢谢林阿国的秀蹦，谢谢林果果的秀蹦秀蹦蹦，谢谢林果果，谢谢。谢谢林阿国的秀蹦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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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蹦留着留着，秀宝还是有精神，当然，他已经在那个在哄睡，ミヤビと姫見ます，是吗？我快要忘记日文了，太久没上课了，好像看不到例子，真的假的？但我觉得大巨蛋真的好难哦，因为大巨蛋人太多了。太难了。我等。哒啦啦哒啦啦啦哒啦哒啦啦哒。什么很精彩？对啊，今天超精彩的。大家可以多跟我分享。这不止考验眼力，这人真的太多了。こんばんは、ハセさん。视觉的部分。嗨喂！嗯，真的假的？这么惨？嗨嗨，180。下线。哎，我真的以为我可以超有精神的播完，没想到
没想到会这么累耶。可是好像很累，正常。最小可能没事，这是好事，这太嗨了，太嗨了。嗨嗨呢？啦啦啦啦啦啦啦！好开心哦！希望未来可以多多参加这种，就是可以认识很多人的活动。虽然我就是有一点不敢去找人家搭话，但就是又觉得说这种场合好难得，好想要多多参加，就是开开眼界。因为我们超可爱，我们一个人还有就是给我们一个篮子，对，超可爱。那个篮子就是可以，就是比如说放饮料啊，还是什么都很方便，然后可以就是比如说带到我们休息那个我们的座位区也是很方便，他会觉得超棒哎，超棒。而且他还有好像还有送那个防晒，然后有送干洗发，然后有送 Gatsby 的那个叫什么凉感毛巾，然后还有那个 L 夹，对，超多哎。然后就是这样拎着一袋，可以拎着一篮，超棒，我很喜欢那个篮子哎，它可以用的地方很多。我现在开始讲话要思考了。就是我开始要想说我要讲什么话，我开始那个叫什么，脑袋变迟缓了。一兰拉面超好笑，那我这一次讲到最多话的话应该是中性的怡琪，对，就是除了原本就很熟的那些人以外，比如说陈思雅、陈思源啊、沈吉西啊这种之外，讲最多话的应该是怡琪，对，就是聊了蛮多句的，居然是用句来计算嘛。然后还有人看到，就是跟我说，我有看到你的串呢，你说你是 I 人，我就说对，我是 I 人。但是今天的场合就是很适合，就是跟大家就是讲个两句话这样，就说对啊。今天38直接归零，对啊，我以为我还有体力，真是的。嗨嗨，九力哦。那大家觉得今天最印象深刻的是什么？印象最深刻的是什么？这首歌吗？マリゴルド是吗？マリゴルド，这场必须的。谢谢刚刚的好多粉玫瑰，谢谢伟人们，真的能亲眼见证这时刻，真的是觉得非常开心。不是，我觉得臭马杰森真的太好笑了。还有力会翻跟斗，你们不知道我会翻跟斗吗？
我以前还会翻别的，但现在老了翻不过去了。通常找不认识的人聊要怎么搭话，找找看有没有什么共同点。谢谢婷婷的告白气球，谢谢，谢谢婷婷。现在听不太到了，笑死，太大声了，是不是？嗨呀，是好，还真的不知道。脑袋还是噔噔噔噔，你也就大把之后空翻没看过，还好啦，它不算空翻啦，我还是有用手撑，那只是侧翻而已。空翻的话手要收起来，太难了，那个太难了。我以前有曾经有学过，但是没有学成，因为我会怕收手。那我其实蛮想学那些翻翻滚滚的动作，那我其实有一点老了，就是我的筋已经不够开了，所以我今天翻侧翻的时候觉得很痛。不然那我前面谁看一下是谁，笑死。那张照片你忘记了？那真的太可怕了。那我想说，就是有的，就是我是听到音乐会想说这是什么，可是只要给我动作我就会知道他要怎么跳，可是有时候左右边还是会错边，这觉得很困扰。左右边的部分，嗨呀，笑笑，嗨嗨，小贺，还有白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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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冰冰的小冰箱冰，谢谢阿冰冰，谢谢冰超雪，谢谢阿冰冰，谢谢，谢谢阿冰冰的救救你哦，谢谢阿冰冰，哈哈，我是谁？现在妆很适合嘟嘴，来骗嘟嘴的。いつまでも哈哈，下辈子二楼一直晃，没有哎、欸。哦，可是我觉得二楼的视野超级无敌好哎、欸。就今天有没有坐二楼的人？二楼往下看的视野超好哎、欸。就如果是要去看球的话，很适合坐二楼。你对我在好学校用配合手机？不用，没有机会读。这种感觉超可怕。你说一整个台子一直晃吗？桃怪红茶第二杯是真的假的？买爆！他周六好像坐二楼，二楼最佳看球位置。对啊，二楼超棒。就是我今天站在台子上应援的时候，然后我往下看，视野超棒。最高声的表示怕爆。下周六好像坐二楼，咦？对啊，下礼拜又是大巨蛋了。看球真的辽阔，就是感觉很空气清新，就是不知道什么，就是比较少人的感觉。虽然好像也没有比较少人，但是就感觉就是整体很辽阔，就是空间感给人很舒服的感觉。大场面的时候一目了然，笑死。28号见。四楼，所以有更高，对不对？但是我不敢再往更高去，感觉超可怕的。大家都坐着吧。哦，对，好像真的蛮可怕的，我也不敢再往上去了。对，从上往下看，啊，我不敢再更上去。可是我很好奇，在更上去会是长怎样？
那不会觉得离地面很远吗？压迫感少一点，楼下压迫感偏重，可能因为有那个台子吧。五楼超可怕，看起来应该是玛雅，只是会很小啊。哎，我看看，就是我很好奇大家会怎样，可是我可能会软脚，好可怕。上去要标配望远镜啊，所以再上去到底看起来的风景会是怎样？很好奇耶。人气不冷是哦，承认没关系。正中间往下拍会引起居高，真的假的？没有，因为就是会很明显的看到离地板很远的话，就会很可怕。而且其实抬头看的时候就觉得，哦，其实还有距离，就是离就是更上面的就是几层这样子。我可能不敢再往上坐，我觉得有点可怕。楼梯很陡，就是会很可怕啊，会觉得很可怕，很怕会掉下去。简易望远镜，嗨，阿邦，谢谢婷婷的千纸鹤，谢谢，耶耶耶耶，哎呦，打到眼睛，耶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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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四楼空气超级清新，怎么说？哈哈瑞，大家差不多，哎，我播多久了？然后差不多可以开始打打内容了，还可以再聊一下。今天就播一小啦，快下线了。谢谢小彩的粉红恋爱，谢谢小彩，谢谢卡尼尼的带你去流浪，谢谢卡尼尼，谢谢卡尼尼的带你去流浪，谢谢小彩的粉红恋爱，谢谢，看好看吧，可以打打内容咯。大概是觉得好难认，好难认是什么意思？超可爱耶、yeah. 嗯！没有，我今天头上有贴钻，可以拆了，可以拆了。好哦，猴子晚安，奶奶辛苦啦。嗯哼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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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哼我们来放空大赛，我们来比谁先回应就输了。好，我输了。哎，你们知道我发呆大赛吗？谢谢光太的不止一咪咪的爱，谢谢。放空很难，可以啊。他看看会看起来像臭脸，哎，我输了，我心动了，不要偷别人的梗，第一名一定是大熊吧，睡了睡了，直接大放空，你们知道放空比赛吗？而且放空比赛好像还有赢的，好像还有什么情趣可以拿吗？是吗？不知道，之前好像看到新闻报过，就发呆大赛，然后还要测什么脑波之类的。我哪有，我人最好了，放空不能睡着，超痛苦哎。
啊、哦，还有睡觉大赛啊！可是我觉得我应该没有办法参加睡觉大赛，我觉得一直睡的人超厉害的。发呆大赛很严格，我知道啊，他就是要就是看的数据很多啊，就是你要真的是完全发呆状态，而且你发呆还不能想任何东西，其实很难呢、欸。我觉得发呆大赛跟睡着大那个睡觉就是时长大赛都很难，不是？到底怎么办法就是长时间一直睡，然后可能就是不会醒，就可能睡一睡就会自己醒。到底要怎么样就是可以完全深层睡眠，然后一直睡一直睡一直睡，不觉得很厉害吗？嗨呀，林果果。何枚でも塗ら何枚でもできたんだよ。啊，你们知道知不知道有一个就是YT 吧，然后就是比如说会寄出说多少奖金，比如说你的手不能离开飞机，或者是手不能离开哪里，然后就是撑到最坚持到最久的人，然后就会给你那笔奖金。我之前有看过，就是在超市里面生活，对。在超市里面生活，然后你在生活的越久，就是现金就拿越多，会觉得就是很痛苦哎、欸。就是假设一个月好了，然后你要一个月都不能叫任何人，然后只能在那间超市里面，我就觉得超可怕的。连跳三天应援丸可以试试，然后那个睡眠时间都只有一点点这样。啊，是野兽先生吗？我不知道哎、欸。七神补偿金，不敢哎、欸，我现在没有吃这么多了。住超市那个我看过，感觉崩溃。对啊，而且就是他就跟他的，我忘记是30天还是90天，反正他跟他的家人小孩们就是分开这么久哎、欸。可是我就是觉得很痛苦，不觉得吗？就是你只能，你就算很无聊，你只能跟你自己讲话。啊，印象最深刻哈，都很深刻哎、欸，我觉得深刻的点不一样。大家打好内容了吗？差不多来念榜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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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こに君の中に，耶！好，大家打好了后，我要来念榜喽。今天交了几个新朋友，其实我算不出来，我不知道怎样算交了新朋友。好了，好。那我有跟很多人讲到话，我觉得这是我最一的一天呢，还有最一的一天呢。对，这已经是我最一的一天了，好可怕哦！就是我今天玩开了，所以就是我以前就是我是一个可以很嗨的人，但我要到熟了我才会嗨，就是熟了的话我就会很搞味。谢谢小智的会员票。就是可能像就是跟你们认识久了，就是我就会很搞味，我就一直讲一直讲一直讲。但是我今天呢，如果就是遇到不熟的人的话，我就会就是很安静，就是我会先就是安安静静的，就是不要打扰大家为主。谢谢胡子的无力哭笑，谢谢胡子。谢谢云南的分享。好啦，来念榜咯。谢谢小智拉霸会员票，谢谢。谢谢小智的会员票。来念榜啦，有了念榜啦。谢谢小智的巨蟹座会员票，谢谢。啦
啦啦啦啦，第一名是胡子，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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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嘿，嘿，没关系，我帮你，我帮你说。哦，好，原来是这个吗？老胡子，为什么是老胡子？我帮你说，李丽丽很可爱，小第一名的胡子，小小胡子，小小第一名的胡子。胡子，谢胡子哥，谢谢，谢第一名的胡子，谢谢，耶，谢胡子。第二名是阿抓抓，谢谢阿抓抓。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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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找吉祥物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什么吉祥物？什么意思？我没有 get 到哎、欸！不用讲话，画面也很可爱，绝招教你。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你说要跟多高吉祥物互动吗？去找吉祥物当朋友是吗？哦哦哦哦哦，去找吉祥物就是哦，好，我大概懂你的意思，我大概懂你的意思。我虽然现在就是脑子转的比较慢，但我大概有理解你的意思。谢谢阿抓抓，不会，我有跨出那一步，就是跟很多人讲话，对，就是有稍微讲个一两句这样子，大家人都很好，有回我。谢谢阿抓抓，谢谢抓坑坑，谢谢第二名的阿抓抓，谢谢阿抓，谢谢，谢谢阿抓。第三名是林果果，谢谢林阿果。噔噔啦噔噔啦噔噔噔噔噔噔啦噔噔啦噔啦噔啦噔，谢谢第三名的林果果，谢谢林果果。哎，林果，你没有打内容哦。谢谢林阿果，谢谢林果果，谢谢林果果。我有看到你耶！哦，那我会说，就是因为第二排冲的，我就这样子，这样子，这样子。对，然后我发现大巨蛋的视线，因为大巨蛋的台子太高了，所以就是比较近的几排很容易看不到。但我很努力的在找大家的镜头，我很努力在找你们。谢谢大家帮我拍妹妹的照片，豆虾豆虾，就是很远跟很近，就是我会这样子，而且我发现太亮会看不到，所以我都会这样，然后寻找大家。好啦，谢谢第三名的绿果果，小小绿果果，谢谢林果果，谢谢。还有第三名的林阿果，谢谢，耶耶。第四名是露色，谢谢露色。哎、欸，我有看到你哎。累了，自动停更，嘿。哎、欸，我有看到你，但你是不是穿中性的球衣？是吗？好像不是富邦的。Q A Q， 我有看到你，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我有看到你。超级绕口，谢谢第四名的陆生，谢谢陆生，谢谢阿卢，谢谢，谢谢第四名的阿卢。第五名是小彩，谢谢小彩。
明星赛初体验好好玩，但也真的好累。明年再对啊，明星赛超好玩，希望明年还有机会。今天真的是满满的人的人，耶、yeah! ！第六条，笑死！这是我第一次看到，是第一次吗？好像不是。那可是就是第一次跟激流跳跳互动，觉得蛮有趣的。明天要怎么上班？太累了，太累了，电量已耗尽。耶，早休姑奶奶啦！早休早休，谢谢小彩，谢谢第五名的小彩，谢谢小彩，谢谢耶耶，谢谢小彩，耶。谢谢第五名的小彩，谢谢小小小彩，谢谢第六我现在才点开来看，才发现是激流条是我跟激流条谢谢第五名的小彩，谢谢第六名是卡尼尼，谢谢卡尼尼，谢谢。真的，今天真的是很让人感动的一天。布尔菲卡小伊布超可爱，真的，伊布那个尾巴真的是太可爱了。真的，这种买票就是可能就是每一次都在买票中学习经验，会知道怎么买比较好。高铁乘客 VIP 辛苦啦，辛苦了，开心的一天。谢谢卡尼尼，谢谢谢谢卡尼尼，谢谢卡尼尼，谢谢第六名的卡尼尼，谢谢耶耶耶，谢谢卡尼尼，谢谢。第七名是阿冰冰，谢谢阿冰冰，你今天辛苦了，不会。但丽丽是最强的。对，今天已经累瘫了，太累了，我把一周的电都用完了。现在你超美，谢谢。好啦，姑奶奶啦，谢谢第七名的阿冰冰，谢谢阿冰冰，谢谢，谢谢阿冰。第八名是俊生，谢谢俊生。可以的，每天都开开心心，快快乐乐。耶、yeah, ！谢谢第八名的俊森，谢谢俊森，谢谢。Yeah. 第九名是嘉宏，谢谢嘉宏。感觉嘿，居然吗？对，真的是很开心，就是明星赛的整个氛围，真的很喜欢。其他开心不跟你说，没关系啊，你不说我大概也猜得出来你的开心是什么，你的开心太好懂了。啊，不然见你睡眠时间，然后你也睡不好是不是？谢谢嘉宏，谢谢谢谢嘉宏，谢谢嘉宏，谢谢，谢谢第九名的嘉宏，谢谢嘉宏，谢谢耶耶耶耶，谢谢嘉宏。早休啦，电视名是庄，谢谢庄。对啊，明星赛真的很好玩，但是我已经断电了。有，我很努力，我很努力，很努力寻找。野生大头卡洛琳静静，笑死我，我看超久，我以为他们三个是练习生，然后我那边想很久说。哦，嗨嗨嗨嗨嗨嗨嗨，然后直到秀秀跟我说，是大头他们，我说哦是大头他们，我以为是练习生，然后我说他们嗨得这么开心，我以为是练习生，然后就哦对不起，啊卡洛大头，晴晴对不起啊，哈哈哈，非常抱歉，
然后我看很久了，他们还说哈什么意思？抱歉了，抱歉了三位，我真的太远了看不出来是你们，但我后来有认出来了，当然爱你们哦，不要骂我耶。先休息吧，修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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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放后面一点没关系，先那个睡饱比较重要。谢谢第十名的妆，谢谢妆，谢谢。第十一名是 Little Sugar， 谢谢小糖糖，谢谢。忍术蓝空变大术，宁宁啊，他没有宁宁，他变完大术到宁宁呢，他可是这可是那个这可是哈特利的精髓，宁宁有啊有啊有看到有看到，有看到你那个在我的视野里大家都只有这样吗？超小，然后在那边。真的看不到，视力又没有很好，闪光又很重。谢谢小糖糖，谢谢李涛笑的，好玩呐、啊！明星赛真的超精彩的，太精彩了。谢谢第十一名的 Little Sugar， 谢谢小糖糖，谢谢。第十二名是婷婷，谢谢婷婷。嗨嗨你好哟，谢谢刘婷婷，请多多指教，谢谢婷婷，谢谢。第十三名是刚刚，谢谢刚刚。嗯，今天好开心，早休息，姑奶奶姑奶奶你也早休啊，奶奶哟奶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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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晚安啦刚刚。今天真的玩得很开心耶，我直接玩疯。谢谢第十三名的刚刚，谢谢。第十四名是尤鲁鲁，谢谢尤鲁鲁。筹备活动辛苦啦，伯费伯费。一边那个准备明星赛，然后一边准备活动，真的觉得那个忙得焦头烂额，两边的东西要同时进行。对，但就是希望大家之后可以来库里玛这里玩得很开心。谢谢第十四名的尤鲁鲁，谢谢尤鲁鲁。谢谢、yeah. 第十五名是勇，谢谢勇。今天的座位拍不到伊莉，嘿，哭哭哭哭。那我觉得明星赛跟平常我们之前那个悍将在大巨蛋的时候还是很不一样耶，超级不一样的，而且。这一次还多了很多，就是关于舞蹈动作，音乐放下去还要反应是那个，然后我就变得很慌张，然后我很慌张的话，我就会眼睛直视着前方，想说希望我不要跳错啊，但是还是有记得笑，太难了，太难了，希望就是可能明年还会有明星赛，我可以就是更从容一点，不要这么紧张。我真的是超紧张的，我就是眼睛能直视着前方，不然就是偷看一下旁边怎么跳。因为以往就是可以就是哇，找找镜头，找找大家，但是这次就是不行，我太紧张了，我真的没有办法。然后一中间名灯右边是雅音。哇塞哇塞，我很开心，我不知道是你拍了谁。好啦好啦好啦，你开心就好，你开心就好。对啊，大家都很美，要记录一下这美美的瞬间。谢谢第十五名的勇，谢谢勇，谢谢第十五名的勇，谢谢。第十六名是博成，谢谢博成。谢谢博成，博成是没改。谢谢第十六名的博成，谢谢，谢谢，谢谢。希望明年还有机会可以参加明星赛。谢谢第十六名的博成，谢谢，耶耶。
谢谢 Hank 的红玫瑰。好啦，今天直播差不多到这里啦，谢谢大家看直播 ，Good night night 啦。下线了，下线了，要下线了，啾啾啾啾啾，晚安啦。